保存大虾最忌直接放冰箱，教你3个妙招，放1年也鲜嫩，像刚买的一样。每年的7、8月份，沿海地区逐渐开始捕鱼，市场上多了很多新鲜的海鲜，就比如小编很喜欢吃的大虾。虾肉营养丰富，味道鲜美，家人也都很喜欢，但就是价格有点贵。每年大虾开始上市的时候，我都会多买一些，存起来可以吃很久，这样能省不少钱呢。虾肉很好吃，但也不容易保存，大多数人都是把它们直接放进冰箱里冷冻的，结果鲜嫩的虾肉变得很柴，口感很差，不如鲜虾的虾好吃。如果你也喜欢吃虾，那你需要了解一下大虾正确的保存方法。对虾的保存方法，小编可是有很多的经验，今天就告诉大家几个小窍门，保证放1年也特别鲜嫩，就和刚买的活虾一样好吃。这些方法都是我和卖虾老板学会的，可管用呢。赶在现在大虾便宜的时候多存一些，可以一直吃到过年，以后再也不用买高价虾了。保存大虾的妙招。妙招1：密封保存。准备一些保鲜袋或保鲜膜。我们买回来的新鲜大虾，记得不要清洗，不要沾水，让它保持干燥。根据自己1顿的食用量，把大虾分装好，1顿1份。把分好的大虾装进保鲜袋或者是保鲜盒里，挤出多余的空气，把袋子密封系紧，再用保鲜膜把保鲜袋缠紧一点，可以多缠几圈，这样就能隔绝空气和水分了。把缠好的大虾放进冰箱里冷冻就可以了，要吃的时候拿出1份，轻轻敲一敲就散开了，再放到清水里面解冻，这样就和新鲜大虾一样了。妙招2：糖腌保存。准备密封的保鲜盒和白砂糖。我们可以买一些外卖用的一次性餐盒，用它们来保存大虾很方便，密封性也是非常好的。我们刚买来的新鲜大虾，还是记得不要清洗，让它保持干燥，沾水以后容易变质。在盒子里面放上一些白砂糖，拿起摇晃几下，让白砂糖和大虾充分混合在一起。把保鲜盒密封起来以后，放进冰箱里冷冻。这样保存的好处是，一盒就是一个菜，可以随吃随取。白砂糖可以保证大虾的水分，还能增加大虾的鲜味，保存半年都还是很新鲜的。妙招3：塑料瓶保存。准备一些矿泉水瓶，大虾还是不用洗，保持干燥，把大虾一只一只装进矿泉水瓶。小编不建议大家用太大的瓶子装，一次吃不完，解冻以后就浪费了。放虾的方法也要注意，记得是虾头朝下，一瓶都塞满以后，在没有空隙的情况下，往里面加水，然后拧紧盖子，然后放到冰箱里冷冻起来就可以了。要吃的时候拿1瓶出来解冻就行，非常的方便。这样保存的虾肉也很嫩，味道好极了。用这3个方法来保存大虾，不管放半年还是1年都特别新鲜。小编平时用的最多的就是第3个，操作简单方便，保存时间也长，而且还不会影响大虾的味道。需要注意的是，大虾不能洗，大虾买回来以后把表面晾干就可以了，千万不要用水洗，要吃的时候再洗就可以了。大虾要按分量分开保存，大虾虽然好吃又营养，但一次不建议吃太多。如果冷冻的时候是一大堆都冻在一起，那就得一起解冻了，吃不完的就浪费了。问一问大家平时都是怎么保存大虾的？欢迎在评论区留言分享。